你这里几乎都把风扇都堆满了，你这样不只是硬盘，还有可能是显卡或者 CPU， 因为这里完全你这还能吹风啊，那这种还能吹风，吹风才怪的，你看，我天呐，你这个，哦，你这个是放充电线把它压碎了的，充电线应该不是充电线，那什么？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耳机吧，我也耳机不是这边，是除了充电线没有其他。充电线的问题。充电线放在这里不就一盒上？一盒是吧？对，不就割碎了。再过几个，就是你这里几乎都把风扇都堆满了，你这样不只是硬盘，还有可能是显卡或者 CPU， 因为这里完全你这还能吹风啊，那这种还能吹风，吹风才怪的，你看。我天呐，你这个都已经把整个风扇都塞满了。你看你这个灰，就是你电脑这么多灰在上面。我说我电脑散热不行，是因为积灰太多。肯定，你这积了这么多灰，还放上面，哎，先不弄出来。像你前面那样堵塞，我怀疑你随便打开一个程序都将近100度，是，因为它完全已经堵死掉了。对啊，它的就是一个这样的配置 ，i7 32 Vi， 这个配置是很奇葩的，你知道吗？然后找到它才有一个这样的，我直接把它电脑给扛过来，我叫闪送拿过来，所以这上面写了一个闪送。那我不做，那种屏我不拿，那个屏买了也贵，就那种3G 翻新屏。说这一会儿，你整个壳的那个外观都变形了。备份数据，对，如果有段数据一定备份，因为你这种，我感觉你使用的那个就是环境比较那个恶劣一点，灰尘那么多。你还好，所在的环境是比较干燥的。对，是的。对，这个我能证实，因为就像你那个底壳那个灰尘，全是那种干灰，就是非常干的那种灰尘。那就像这种。看一下 ，OK， 看一下，因为你做那个的，你一眼看出都一模一样，是主板。就是放心了。你看这个颜色，对，你看再用久了，这种就是有点陈旧感。是，这种新的它就是很亮。对，是吗？我说嘛，你等于白点的问题。黑色键面你看，干净，都分得出这个就是个几乎就是个便宜。
给你看一下。要不看一下。